各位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沙雕少年老一日。本期视频咱们接着来玩这个快递员模拟器，老一日来送快递来啦！对，作为一个城市的快递员，我是最勤劳的。哟，这是什么？这是让我拿什么送？推着送吗？举啊！我是大力士，走。哎呀！谁能告诉我这玩意儿我要送到哪儿啊？哎呀妈呀，那儿呢吗？我去看我要送到哪儿。嘿，哎呀妈呀，太给我打晕了！我问一下，我咋上去那儿啊？还是用咱老办法吧。这是没办法。没办法愉快的，哎，等会儿我看上搁哪儿上去了？哎，这是不是有个起重台？我先上去看看。啊，我还寻，走。哦，这个好玩哦，这样上去的是吗？来，我跳下来，哟，妈，吓我一跳。这样还有一陷阱，不慌，咱知道咋整了。哎，这回再整一下快递，嘿嘿，哎，转过头，你别滚，左手摁住，右手摁住，右手上，哎，举起来。哎呀妈呀，这样好沉呐！啊，我有点举不动了啊。哎呀妈呀，他给我压这儿了，上！哎呀，这你别笑。好尴尬呀，它爆炸了，这怎么还能这样呢？不慌，咱再来一下。不慌，哎，本来我就没想着把这快递弄得那么简单。跳过去，哎，转过来，左手右手举，上右手举啊！我是大力士。哎呀，不过这个东西有那么丢，沉的我有点扛不住了，兄弟。哎呀，举，哎呀，松开一个手。往过拽，上去！哎，摁住他，举！哎，你给我过来！哎呀，那个东西怎么还掉下来？哎，我操！哎，漂亮！呜！哎，右手上来 ，OK， 漂亮！我举！我是大力士，你给我进去吧你！哎呦，哇！这算是咱送快递以来最轻松的一回了吧？哦，漂亮！直接整伞下来 ，Go！ 哇，这回算是最轻松的一回了，飞天！哇，这回是真的帅气。我还以为还得再送2次呢，结果送3次哦！老一日这边就给我摔晕了，就成功的把那个会爆炸的煤气罐就给送上去了，还展现了我的一下绝技脸贴墙，这是让咱开这个车去送东西吗？哦，滴滴，漂移，走。多，给我撞晕了，不慌，站起来，哎，不烦，哎，上来，哎，你要干什么？哦 ，Go， 滴滴妹妹，哎呀，不慌，不要扯了，咱直接上去吧，这个快递在这儿。哦，
哎，这嘎有个小妹妹，你在这干什么呢？你家有快递要送吗？啊！你们都太暴躁了，太暴躁了！跟你们唠会儿嗑都给我干晕了，不行了，我还是消停着送我快递去。哎，哇，这回是个煤气罐罐，有我专门送的载具没？没有。我左手整住，哎，左手整上，右手整上，举，哎，左手整上，右手整上，举大。我好像都不用车了，我举着就行，但是好像又不行。走，举起来奔跑，冲 ，Go Go Go！ 我的车呢？哎，不对呀，举，跑，哎，我蹦跑，哎。这快递好像没多远，送达的地方，咱好像不用车。走。这车好像就是让咱过来的。别这样讲，走！哇，升天了，好高！哇，摔晕了！哇，咱再回去看看。哎，这道怎么老飞呀？我刚才那煤气罐为什么会干啥？那不是煤气罐，那是属于燃料罐是吧？那是属于燃料罐。好了，我又回来送快递了。我才不跟你唠嗑呢，你老削我，你老削我。哎，这回我要先看一看我送达的地点到底是哪。他还搁那戴个眼线，你这还瞅我呢，瞅也没有用。啊，是这里没多远儿，没多远儿的话，咱直接就抬着吧，就举起来。我认为举起的就 OK 了，是不是？就不用开车那么麻烦了。刹车，左手上，右手上，举。哎，先撂倒吧。哎呀，左手上，右手上，往上一上，举。OK。慢慢，小妹妹，看我力气大不大？来啦，小燃料罐。哎，转弯 ，OK， 轻轻松松 ，OK， 快，给我钱！哎呦，你打我干啥？我给你送快递了，你削我，不要脸！哎，给我一个小飞机干什么？让我给我一个小飞机干什么？让我去哪儿取快递？去那边。是要开飞机去那边取快递吗？不巧了，我今天哎呀妈呀，好累呀！我今天已经送了2个快递了，已经很累了，兄弟们。那咱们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对了，别忘了关注、点赞和收藏一下下哦。